梁太话：妹妹化作小天使保护 Jason。我愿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，张开双手变成翅膀守护你。呢首系梁家死去嘅女儿梁仲仪 Jesse 生前最中意嘅歌。佢读过嘅中学，寻晚嘅追思会，班同学再唱一次俾佢听。快乐是铁柱，一家五口去旅行，最后只系剩翻梁太同 Jason。Jesse 一张又一张可爱嘅笑容，成为咗老师同同学嘅回忆。对我说，童话里都是骗人的。Jesse 嘅笑容唔单止令人快乐，仲可以感化到一啲顽皮嘅同学变乖。唔同室外女梁妈妈喺录音中安慰翻啲关心佢哋嘅人。怀念一定有，有时譬如谂起一时你唔舒服嘅，觉得唔开心嘅，谂好嘅一方面，谂下佢系喺天堂。